不会吧，不会吧，不会有用这个水洗澡吧？不会吧，不会吧，不会觉得超超出校很嗨吧？不会吧，不会吧，不会害怕咱们公司领导吧？不会吧，不会吧，不会吃饭不想自己买单吧？不会吧，不会吧，不会用空调考虑电费吧？不会吧，不会吧，不会因为压力想跳楼吧？不会吧，不会吧，不会觉得自己房子很小吧？不会吧，不会吧，不会上下班还要挤公交吧？不会吧，不会吧，不会觉得连肉都吃不起吧？不会吧，不会吧，不会觉得三位数鞋能穿吧？不会吧，不会吧，不会觉得考上大学挺难吧？不会吧，不会吧，不会觉得贫富差距存在吧？不会吧，不会吧，不会有人还没出过国吧？不会吧，不会吧，不会有人常年不开电视吧？不会吧，不会吧，不会上网还用 WiFi 吧？不会吧，不会吧，不会有人在网上看电影吧？不会吧，不会吧，不会有人不开视频会员吧？不会吧，不会吧，不会不花钱就想听音乐吧？不会吧，不会吧，这视频的原型不知是谁吧？晋惠帝时期，有一年闹了很大的饥荒，各地的百姓都没有粮食度日，只有挖山间的树皮和草根填度。晋惠帝听闻后，十分想为自己的子民想出解决办法，思考之后就出现了这句广为流传的“何不食肉糜”。原句为“百姓无粟米充饥，何不食肉糜”，意思就是百姓肚子饿，没米饭吃，为什么不去吃肉粥呢？其中肉糜也就是指肉粥，后世也就用“何不食肉糜”来形容人们对于事物没有全面的认知，或者没有亲身经历就妄下评论或建议。